现在是晚上10点，被员工的呼噜声吵醒了。让我看看谁大晚上不好好工作，给他调整一下作息。先新增2条公司条例，让他们一睡醒就能看到惊喜。再让我看看谁呼噜打得那么响，睡得那么香。找到了，小调皮装睡美人了，我要吻上去啦！再送他们每人一套关节肌、松筋活骨、酸爽的嘞。当然啦，员工偷懒，我也不能熟视无睹。周末就不给他放假啦，让我把羊毛薅回来。啊，我周末还要约会呢。发昏啦！你这个月被甩了几次还不知道吗？不好意思，我们分手吧。孺子可教。做老板嘛，就是要精明一点，学会赏罚分明，才能提高员工的干劲。完成的不错，奖励你穿新裙子吧。怎么啦？夏总，我能把存你那个工资取回来吗？你存的是死期，此路不通哦。